大家好，欢迎回到悬案解构室。现在是2026年，科技飞速发展，航空安全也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然而，历史的教训往往是用血与泪写成的。今天我们要聊的这起空难，堪称航空史上最令人扼腕，也最具有警示意味的事件之一。这起事故没有恐怖袭击，没有极端天气，也没有不可挽回的致命机械故障。有的只是几位疲惫不堪的飞行员，以及一个看似轻率的决定。时间倒转回1993年，当时的航空货运业正处于蓬勃发展的阶段，美国国际航空公司承接了大量的货运包机业务。在那样一个竞争激烈、法规尚有漏洞的年代，货运飞行员往往面临驻比客运飞行员更为严苛，甚至不近人情的排班表。我们的故事主角就是该公司的一组货机机组人员。菲菲·詹姆斯·查波当年54岁，是一位经验老道的飞行员，曾在东方航空服役多年，累积了超过2万小时的飞行经验。傅菲菲斯·科菲当年49岁，同样出身南东方航空，并曾在越战期间美国海军服役，拥有超过15000小时的飞行时数。而飞航工程飞大飞里奇蒙斐是菲菲中最年肥的程斐，当年只有35岁，但也累积了5000多小时的经验。这3位加起来拥有超过4万小时飞行经验的资深机组，按理说足以应付任何复杂的任务。然而，他们即将面临的却是一场生理与心理的极限挑战。在1993年8月中旬的这几天里，这3位机组人员被排入了一个堪称地狱般的班表。他们在夜间飞行，白天在不同的城市间辗转，跨越了多个时区，生理时钟被彻底打乱。他们的最后一个任务原本应该在抵达亚特兰大后结束，机长和副机长都住在亚特兰大，正期盼住回家与家人团聚，好好睡上一觉。然而，就在他们准备解脱的时候，公司的一个电话打破了他们的美梦。原定在迈阿密执行任务的另一架飞机发生了机械故障，公司需要他们前往维吉尼亚州的诺福克接手一批属润美国国防部的军用物资，然后将其运往古巴的关塔纳摩湾美国海军基地，最后再飞回亚特兰大。这意味着他们需要再增加至少11小时的执勤时间。面对这样的安排，3位飞行员内心是极度抗拒的。54岁的机长甚至一度想拒绝，但在公司的压力与无奈之下，他们最终还是妥协了。这个决定成为了他们走向深渊的倒数计时。关塔纳摩湾海军基地这个充满神秘色彩的军事重地，对 N 飞行员来说是一个极度考验技术的降落点。由嗨基地3面被古巴领土包围，而美国军机是被绝对禁止飞入古巴领空的。这就意味着飞机在进场降落时，必须沿住狭窄的美国控制空域飞行，进行一个非常急促且精确的转弯，才能对准跑道。这不是一个普通的直线降落，而是一场在空中进行的走钢丝表演。公司虽然在训练中播放过关系关塔纳摩湾降落难度的影片，但机长和飞行工程师都是第一次实际飞往这个机场。49岁的副机长虽然在海军服役时曾经飞过这里，但他从未驾驶过如此庞大且笨重的4引擎喷射货机在这里降落。疲劳、陌生加上复杂的降落程序，危险的因子正在悄悄聚集。当飞机靠近古巴空域时，这3位机组人员已经连续清醒了将近20个小时。现代睡眠科学告诉我们，当一个人连续清醒18到24小时后，他的认知能力衰退程度就相当 N 血液酒精浓度达到了 0.05% 到 0.1%。这在许多国家已经构成了酒驾标准。换句话说，这架巨大的货机此时正由3位处蓝醉酒状态的飞行员驾驶住。他们的疲劳表现形式各异，54岁的机长变得异常迟钝，反应变慢，对周遭事物的感知能力大幅下降，
而49岁的副机长则出现了过度亢奋的状态。这种疲劳导致的异常亢奋，让他在判断上出现了致命的轻率。当时塔台为他们提供了2个跑道选择，10号跑道和28号跑道。28号跑道相对直接，风险较低，但需要绕行一段距离，而10号跑道则需要执行那个著名的极度危险的急转弯进场。在这个关键时刻，副机长突然提出了一个让人匪夷所思的建议。他觉得飞10号跑道可以省点时间，甚至带住一种挑战和炫技的心态说：“为什么我们不那样做呢？我们告诉他们我们要飞10号跑道，如果错过了，我们再绕回来降落28号跑道。”这种近乎闹着玩的态度，在平时绝对不可能出现在这群资深飞行员身上。但在极度疲劳的侵蚀下，35岁的飞航工程师没有异议，54岁的机长也只是麻木地默认了。他们甚至没有讨论如果进场失败该如何执行复飞程序。就这样，为了节省一点点时间，或者说是在极度疲惫大脑下的一时兴起，他们将自己推向了死神。塔台管制员在听到他们选择10号跑道时，明显感到困惑，甚至再次确认他们是否真的不飞28号跑道。但副机长依然坚持己见。傍晚时分，飞机开始执行10号跑道的进场程序。太阳逐渐西下，光线变得昏暗，机组人员需要寻找地面的频闪灯来确认跑道位置。然而，严重的疲劳让机长陷入了隧道视觉的状态。他的大脑完全锁定在寻找地面上的一个闪光点，而完全忽略了驾驶舱仪表板上最重要的数据：空速、飞行高度和倾斜角。副机长和飞行工程师看到了一个闪光，以为那就是跑道灯，但事后调查发现，那可能只是夕阳照射在古巴铁皮屋顶上的反光。机长为了对准跑道，在极低的高度猛烈地向右压坡度，对 N 这种大型客机改装的货机来说，在低空低速状态下进行大角度倾斜是极其危险的。倾斜角度迅速超过了安全极限，飞机的升力急曾流失。正常情况下，机长应该立刻推动油门增加推力，以补偿升力。但疲劳夺走了他的肌肉记忆和反应速度，飞机的空速急增下降，最终引发了不可挽回的空气动力学失速。飞机就像失去了灵魂的金属巨兽，机翼猛烈地向地面砸去。机头朝下，整架飞机化作一把巨大的匕首从天而降，狠狠地刺向关塔那摩湾的土地。伴随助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几万加仑的航空燃油瞬间被点燃，一个巨大的火球在美军基地上方腾空而起。从远处看，庞佛是一场小型的末日降临。消防车和救援人员第一时间冲向了坠机现场，现场满目疮痍，巨大的机身已经支离破碎，被烈火吞噬。救援人员原本以为不可能有任何人生还，这毕竟是一场将飞机彻底摧毁的灾难。然而，奇迹发生了。飞机的驾驶舱在撞击时与机身分离，并在地上翻滚后倒扣在一个土丘上。虽然驾驶舱严重变形，但里面的3位机组人员竟然全部生还。尽管他们都受了重伤、骨折、撕裂伤不计其数，但在这样惨烈的空难中能够活下来，简直是航空史上的奇迹。这3人随后被紧急送往军事医院抢救，最终保住了性命。事故发生后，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立即介入调查。起初，调查人员对机组人员生还感到庆幸，希望能从他们口中得知是哪里发生了机械故障，导致这场可怕的坠机。然而，随着调查的深入，黑盒子的数据被解读出来，真相却让所有人震惊。飞机没有任何机械故障，引擎运转正常，所有的系统都在正常工作。这是一起纯粹的100%的人为失误，但调查并没有只不赶飞行员错误这个简单的结论。专家们意识到，这3位拥有数万小时经验的飞行员不可能无缘无故地犯下如此低级的错误。为了深挖根本原因，官方史无前例地邀请了美国太空总署的疲劳对策项目组参与调查。
专家仔细分析了机组人员过去72小时的作息时间表，数据显示，他们在事发前累积了庞大的睡眠债，并且在事故发生时正处于人体生理时钟的低谷期，也就是大脑最渴望睡眠、抗拒清醒的时刻。科学研究提供了无可辩驳的证据。这3位飞行员的生理状态，使得他们在当时根本不具备安全完成如此复杂降落的能力。这份调查报告在航空界引发了巨大的地震，它打破了长期以来航空业对疲劳的错误认知。在过去，疲劳往往被视为飞行员个人的软弱，只要喝杯咖啡，打起精神就能克服。但这场悲剧用鲜血和科学证明了疲劳是一种致命的生理障碍，其危险程度丝毫不亚于极端天气或机械故障。报告中严厉批评了当时的法规漏洞，指责其对货运和包机航空公司的限制远比定期客运航班宽松，允许这些公司将飞行员压榨到生理极限。因为这起为了闹着玩而最终化作匕首坠落的悲剧，航空业开始了深刻的反思与改革。机组资源管理的培训得到了加强，重点加入了对疲劳的识别和应对机制。法规也开始逐渐修订，严格限制了飞行员的连续执勤时间和最低休息时间要求。可以说，这3位机组人员用他们的惨痛教训，为后来的无数飞行员换来了更安全的工作环境，也保障了今天我们天空中每一架飞机的安全。时至今日，当我们回顾这起1993年的空难时，心中依然五味杂陈。54岁的老机长、49岁的副机长和35岁的飞航工程师，他们在极度疲惫的状态下，做出了一个他们平时绝对不会做的选择。那看似闹着玩的超捷径心态，实则是疲劳摧毁了专业判断力的最终体现。这个故事告诉我们，无论科技多么发达，人体的生理极限始终是不可忽视的一环。对自然的敬畏，对科学的尊重，以及对生命的珍视，才是确保航空安全永恒不变的真理。这就是今天影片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或者它让你对航空历史与安全有了新的认识，请不要忘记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未来更新的更多深度解析。有任何想法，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区与我讨论。这里是悬案解构室，我们下期影片见。